请问你有鼻塞问题吗？多久了？一直都有。你有没有找过什么方法来解决它？喷那个鼻腔的药，哦，是，所以你每天都喷吗？没有，就是喷了会不舒服。啊，那你晚上好睡吗？晚上就是会堵啊，有时候会堵。有时候会堵住。你现在鼻塞吗？现在哦，有。每天都感觉塞一半。哦，那产品鼻舒眠应该可以帮助到你，它是钛合金做的，你把它打开。啊，有没有改善？对，有通有通。以前这个是睡觉的时候喷，白天也可以戴。你感觉怎么样？感觉鼻子通了。通了。以前有没有这么顺畅？没有，没有。就是第一次呼吸不用那么费力。是。